喜运告诉你，传统的生活态度是未雨绸缪，在吃饱穿暖后，关注的目标自然上升到了更高的层次。人的生育能力是有限的，尤其是对于女性而言，随着医疗技术的发展，那些忙碌的大龄职场女性或者晚婚晚育的女性们，即便现在不想结婚，但也有了以后可以随时当妈妈的可能。冰冻卵子，卵子冷冻技术是指女性处于较佳生育年龄时，人工提取成熟的卵子加以冷冻保存，若干年后将卵子解冻，利用辅助生殖技术，也就是美国试管婴儿技术，完成受孕生育。2015年，女演员自曝在美国冷冻了9颗卵子，称冷冻卵子就像找到了世界上唯一的后悔药。该消息引发了大众广泛讨论，卵子冷冻就此进入大家视野，众多国内外商家也嗅到商机，纷纷打出诱人广告，声称卵子冷冻是面向拥有前瞻性思维的都市职业女性的生育保险，预先保存的明天的希望，可以让中高端消费能力的精英女性提前实现生育解放，远离高龄生育的困扰。那么事实果真如此吗？卵子冷冻真的可以让都市女性获得生育自由吗？卵子冷冻无疑为那些有可能遭遇生育障碍的人提供了一份平安保险。事实上，卵子冷冻在许多胚胎冷冻被禁止的国家成为生育能力保存的手段之一。尽管这份保险姗姗来迟，尽管还有许多不尽人意的地方。一、生育保险并不是所有的人都需要。哪些人需要卵子冷冻？它只适合于以下人群。一、接受肿瘤放化疗而损伤卵巢功能患者疗或对卵巢等性腺实施手术的患者。放化疗对卵巢功能的损伤是无情的，卵子对放化疗尤为敏感，可以导致卵巢早衰或提前绝经。二、长期接触过量的放射物质及有毒物质的特殊职业者，他们面临的将是生育力的丧失或受损。三、因某些原因不能冻存胚胎，希望延迟生育年龄的女性，如未婚或离异的妇女，在女性生育年龄中，35岁以后生育力明显下降，自然流产率上升，高龄妇女生育唐氏综合征和染色体异常子代的风险增加。尽管如此，许多妇女为了职业发展仍计划延迟生育年龄。国外某些公司为女性提供免费冷冻卵子的福利，即是基于这一原因。四、接受美国试管婴儿技术的女性，在促排卵时可以获得较多的卵子，希望冷冻部分卵子以后再用，或提供给那些因卵巢功能低下不能获得卵子而无法进行美国试管婴儿治疗的患者。二、任何医疗措施都是有风险的，冷冻卵子同样不能例外。相对于胚胎冷冻技术，卵子冻存技术还不理想，这主要是由于人类卵母细胞较大且脆弱，冷冻与复苏都会对其带来很大伤害，从而降低了受孕成功率。另外，用冷冻卵子获得的后代的健康尚缺乏远期观察，卵子不像精子那样容易获得，需要精阴道穿刺取卵，这就存在一定的手术风险。为获得较多的卵子，取卵前还需要超促排卵治疗，用药过程中有可能发生与促排卵有关的并发症，如卵巢过度刺激综合征等等。如上所述，卵子冷冻尽管是女性生育力保存的重要手段，但与我们的期望还有差距，尤其是对于那些想推迟生育年龄盲目将卵冷冻，以为享用时就能心想事成的女性朋友。如果说冷冻卵子可以规避以后不能生育的风险，那这种风险的规避也是有限的。因此，辅助生殖专家不提倡那种没有任何医疗指征，仅仅为了暂时不生育就盲目将卵冷冻的做法。喜运建议，众多生物新技术的发展让人类有了更多的选择，但是只有保持对自然、对生命的敬畏，我们才能从技术中获益。对于生育，辅助生殖技术并非最佳选择，最好还是合适的年龄做合适的事情，在最佳生育期孕育生命，才能好运连连。